太拽了！哎呀，那个，哎呦，这谁办的六？这谁办的六？谁办的六？说实话，谁办的六？我真不懂。太拽了！太好了！啊，面条啊！我靠，这还长呢，长点儿了。2个半的，这么细的2个半的。看着你是要求2个的，咱说这不了，看2个也没问题，看着2个也没问题。定着的。咱这不了，咱说。